熟喽。哟，吃上了，今天给你们带了两个大荷包，来拿着。这玩意有什么好吃的？烤去。好，这一口。要不要帮忙？不用，你去吃。熟了。好，等一下，你吃这个。有龙虾，熟了。是小明在家吗？今天吃啥？是不是在厨房？哥，带你吃西餐去。不吃龙虾。哎呀，吃龙虾。等，西哥，是西兰花、西红柿、西饭。这回任务，肉来喽。不吃，我看一下。哎，刚洗的是什么？回去看价。一起吃也，太棒了！嗯，到点了。啊！吃上了，正赶趟呢。好东西，君王。咱俩不早了，太阳下山了，是你了，一家。这个你就留下吧。这一天你连吃带拿。开饭喽！嗯，豆豆。哎呦，吃上了，等等啊。嗯。大姐今天拿这个，没拿整吃的呢。哎呀。你懂啥？不觉浪费现在，豆豆在家都做好的，咱们一块吃。吃不了了，吃饱了，这些没吃了拿走。二姐，上来了。太棒了！嗯，到点了。紫苹果，哎呀，耶！
哎呀，这天要下雨。嗯。媳妇儿。啊，你不是出去了吗？呀，这我不在，你们吃的不错嘛。你啊，吃点。我不饿。走。吃啊吃啊！是是是！不不不不！快看！您自己吃喽！别别别，一起吃一起吃！来，再给你。吃饱了，走了哈。啊，你走吧，你走吧。走。哎呦我的妈！草率了，开饭了。哟，吃呢。哎呦我的妈！来，吃吃吃吃。Oh,